大家好，我今天帮我今天在家，换机油，因为这一两年我都在家里面换机油、换轮胎、换刹车片。今天为主，我有2台车子，一台是修车，一台是旧车。修车的话是试缸的。然后机油有一个就是白色的这个型号在这里了。然后我们跟你讲解这个就是这个是这个新车的这种的型号，又对准这种的型号，新车就比较稀一点。然后旧车的话，它就不那么稀了，因为旧车的话，它比较，就是就浓度比较高一点，就是不一样。然后我现在先换这个新车，这台2015年的，然后我现在就开始换了。